讲到对岸，讲到阿共，讲到老共对我们的可能使出来的一些压迫的手段，那首推军事上面了。我们看到国防部就讲说，昨天侦获中共舰船11艘次那它的这个海警船的动态也在我们周边活动那另外呢，我们看到中国大陆有第3艘航空母舰，叫做福建舰，明天第2次海试可能会进行了，而且就在我们520之后看起来是这个威胁，或者是像这样子这个警告的意味就是你看我们兵强马壮这样子的意味非常的强烈。而另外我们看到呢，国军首次将中共海警船纳任务舰及飞弹舰的监控对象我们的政策有改变对岸的海警船，我们第1次把它列为我们监控的对象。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呢，相隔2周传出来说福建舰明天会第2次海试，因为他们已经在这个所谓的相关的区域发出了航行警告，所以一般认为应该就是福建舰第2次要做海试这个下水来做测试。而另外我们看到俄罗斯在乌克兰周边其实这2个国家还在打仗，也许有一些观众朋友已经遗忘了，因为新闻有时候没有报道。可是他们现在还在打仗，而俄罗斯呢，因为他要回应西方的挑衅，他自己的说法是这样，所以他现在已经开始进行所谓的战术核武的演习，所以大家还是会担心区域有很多地方是不稳定的，是紧张的。委员，是我们看了从这个乌克兰来看台湾，乌克兰是他旁边欧盟那些30几个国家，美国带头跟他说，你加入北约，我可以让你加入北约，你就慢慢的把这个俄罗斯挤压，用它来打俄罗斯，用它来刺激俄罗斯，俄罗斯最后就决定打。那就我们看的话，美国人算过这个账他大概花500亿美金或者多一点点，可是呢，把俄罗斯整个就拖垮了，拖在那里，拖在那里，后来发现俄罗斯越来越壮这个原来股市什么之类的，卢布什么之类的，后来好像问题都一一的克服了而且逼着他跟中国大陆更加结盟了，中俄就结盟起来了，还发表联合声明了。这个是大北约，西方的大北约。好，在东方这里呢，他要弄个小北约，小北约怎么样？就结合印太嘛，这个韩国、日本、菲律宾这些国家整个连起来，然后呢来对抗这个老共。它一样就是这样的模式，几乎你可以看一模一样，就台湾就等于乌克兰，然后这些都是小北约，然后就要让台湾人现在有错觉说，如果中国大陆打的话，放心，我们这么多国家来一起来，让他错觉，让我们有错觉说，我们也可以加入小北约。可事实上有吗？环太平洋军演，台湾都没有受邀中国大陆过去也受邀过，也参加过，台湾都没有参加过。那这样子的话，你中间的所公布今年4月份，那有什么意义呢？那没什么太大意义你没有真的去操演嘛？真的操演就是环太平洋的这个演习要来，所以我觉得这里面国人一定要想清楚这个我举例好了，韩国他就敢向美国说不当初的这个佩洛西来台湾的时候，他要访问韩南韩，这个尹锡说不要，你们来。泰国一样这里面转来转去。日本愿意为台湾打仗吗？这里面你就可以看美国的模式，就是这些北约都有签约的，都没有办法说派人替乌克兰打仗。你凭什么很naïve的、很天真的认为说，如果台湾真的和大陆打起来，他们会派兵来帮台湾打？也不会啦，就是给武器给钱你自己打。我再谈一下这个有关于这个战术性的核武通常它是比较针对特定的地区，它当然比一般的核武来得更加的一个严重不过一般来说，使用核武这样的部分，一听出来就会引起非常多人的恐慌，然后西方社会还有包括所有的世界都知道，这是一个非常忌讳的一个问题而且大家来分析，虽然它是想要模拟，还有特别是放出这个风声出来，但是大家分析一下，目前俄罗斯跟乌克兰来说的话，而且还要想要试模拟的地方，就大概
是在亚速海北边，也就是就是在亚速海北边，也就是到克里米亚的这个部分，大家认为它应该是叫一叫的比率比较高。为什么？因为它的优势目前为止，它是掌握的亚速北边，而且呢，它一定要确保我们这个交通，这个克里米亚这个交通一定是顺畅的，所以它不可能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让这个克里米亚变成是一个孤岛。所以大家认为说，因为它到目前为止，希望在最后一集当中也给西方社会能够带来一些警告，我有这样的一个武器，我可能会动用，但是是不是会动用呢？大家都还是认为在观望。那总而言之，这已经是在最后。大家都认为这个战争打到最后，能够把核子搬出来，表示希望能够决战在最后的一个状况之下。那俄罗斯是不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宣言，能够因为西方能够稍微 back up， 然后他自己可以在掌握的优势之下面，能够好好的进行下一步的这样子的跟他彼此之间，不管是坐下来和谈，或者真正用战争来结束，我想这个部分可能就是他这一次放出这样子的一个特定性核武这样的战争策略上面一个讯息最重要的一个因素了。来，委员，来，议员，是我觉得刚才那个委员讲的，我非常认同，就说其实提到核武，确实是在西方社会，大家会是非常严肃的事情哦，那也是一个禁忌。那所以通常提到核武都是最后的选项。最后的选项，那看到就是说这个俄乌战争打到现在，那其实俄罗斯已经面临非常多西方的制裁哦。无论是在外交上面，在经济上面，那这也对于俄罗斯有非常大的冲击。那大家看到这个俄罗斯最近他更换了他的这个国防部长哦，那大家都说换了一个经济学家来做国防部长。那他现在来提这个战术核武的演习，我也非常认同，我认为是威胁的效用比实质上的行为可能性来大很多啦。好，就是你真的要采取这个核武作为最终战的选项，基本上都是希望备而不用。那尽可能的把它变成是谈判的筹码之一。那只是说现在俄罗斯还是麻烦的是说，即便换了国防部部长。那对于现在的这个战争，还是看不到终点，那也没有下台的各种方案。那我觉得这个目前提出来做演习，可是还是显见说，俄罗斯在内部对于俄乌战争，它从战术上面到它最后要如何撤场，其实都没有最终的定论。没有错啦，这个普京可能在威吓西方世界，因为西方世界不断的向乌克兰提供武器嘛，尽管是没有地面部队或者是军人军队进入，可是他希望这个完完全全把你们吓阻。就是你们不要来插手这个俄乌战争的战场。而另外我们看到呢，画面上面就是我们看到像是西方媒体呢不断的传出来的画面是这几个，包括俄军正在部署伊斯坎德尔导弹像这个就是可以有这个部署核导弹的，像这样子的一个武器。另外，俄国的米格战机携带匕首导弹还有包括您看到这个挂载在这个匕首高超音速导弹底下的像这样子的部署，其实他们是刻意把这个画面，我想啦，他们是刻意把这个画面给流出来让西方世界来看一看。来，委员，其实国际诡谲局面呢，说实在是给台湾一个警惕啊。那我是觉得这样啦，我们蛮不希望台湾成为美中的这种棋子。那现在看起来，这个俄乌战争我个人的看法啦我个人的看法是拍戏搞拖北啦，面子之争战到现在来，两国都精疲力尽。你说现在俄罗斯要用核武来战争，核武来战争是向世界挑战的一个战争呢。所以当然我们也知道，战争绝对是一个残酷的地方。所以我是觉得，到现在前车之鉴的俄罗斯，但以前不是美国支持他，以前不是很多国家支持他，现在每当要武器，每当要支援的时候，是东拜托西拜托。在那边求爷爷告奶奶，你说乌克兰，对乌克兰，所以我是在讲乌克兰是我们台湾一个借鉴，所以也不要说实在的，这个俄乌战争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借鉴，但是我还是认为这个核武战争，说实在的，这是公然向世界挑战，我认为不太会发生。现在虽然普丁
他有这种先声夺人的这种做法，我认为他不敢向世界各国来挑战，所以我认为核武的战争是不太可能的。来淑慧，这就是我们一直在害怕的哦。当俄乌战争哦越来越久的时候，双方不管是为了面子跟理智哦，没有停战可能的时候，那就怎么样加大力道嘛，加大力道嘛。那现在普丁就是用这种态度在告诉说，如果你们再插手的话，我就要怎样怎样怎样。不管他真的会做或不会做好了，战争到最后只有2个嘛，越演越烈跟停战嘛。那现在俄乌战争看起来没有停战的可能性，越演越烈的结果是谁倒霉？是乌克兰倒霉。当然你说俄罗斯也倒霉啊，他的经济啊等等受冲击。所以蔡英文在卸任节接受专访，他就呼吁中国大陆说，你不要啊！你如果对台湾怎么样，会让你经济倒退数十年，没有错啊，这句恐吓是没有错啊。可是问题是大陆比较怕还是我们比较怕？他会倒退几十年，我们不会倒退几十年吗？我们不能一直克谁说发动战争你买衰，可是他就是想发动战争的人啊，你去恐吓他是没有意义的嘛，哈。所以为什么我们这2年不断的拿俄乌战争来借鉴啊？第一个是欧美的态度会怎么样？至今啊，欧洲、美国，你不能说他没有援助乌克兰，他有钱、武器都有，可是到现在为止，不管是北约或美国大兵，一个军队一个人都没有派，表面上没有。嘿，就是我钱给你，武器给你啊，你自己去打哈反正生死算你的。那未来我们如果也是这样的话，你给我武器，你给我钱，然后如果说台海被包围了，我们的能源运不进来怎么办？真的发生巷战了，你说布雷系统好布在台湾的这个海滩上面，好了，那对台湾来说可不是倒退几十年就可以解决的事情。所以俄乌战争给台湾的借鉴，我觉得还在继续当中。没有错。蔡英文总统接受 BBC 的访问的时候有说，对岸如果要发动战争的话，他们要付出很大的代价。可是他没有告诉我们台湾要付出什么代价，更大的。我们进一下广告。好，这个国会改革法案昨天持续在立法院大战表决15个小时。那当然，我们看到有若干法案好像有几十个法案通过了，2读通过包括藐视国会的罚则2读通过了那礼拜5再战，因为包括一些听证权这些都还是未完成的事项审查未尽没有完成，所以我们看到礼拜5预计还会再继续审查。截至目前为止，我们看到呢有规范听证权、刑法增订藐视国会罪这2项还待处理。那礼拜5我们可以预见立法院可能又非常的热闹，可是我们希望不要再有人受伤了。昨天立法院整天各党都发动假动所以我刚刚在讲，我们昨天都发不到立法委员的来宾到现场。那今天呢，看到韩国瑜他一早在外宾拜会接见外宾的时候有讲非常苦笑的说，你看你们这些外宾看到我可能都很同情我吧。我们来看看。胡主席，안녕하세요。立法院长韩国瑜出席活动，见到韩国来宾，一句话拉近距离。院长看来神清气爽，前一天主持议事到深夜，不忘发表感言。这2天接见很多外宾，很多人都用迷惑的眼神、怀疑的眼光，甚至同情的眼光看我。立法院打架到底怎么回事啊？会碰撞，会磨合，但是台湾的民主它会有一种自我治疗的效果。对台湾立法院要有信心，好不好？喊话要对立院有信心。前一晚15小时表决大战，2读通过官员不得反质询和人事同意调查权，共约20项修正条文，最快周5有机会完成3读，这让执政党立委很伤心，怒呛韩国瑜没耐性。比较公正的主席他都可以主动要求清点这个要确保整个表决的一个正确性我们观察韩国瑜的功课做得不够，所以他会被蓝白的党鞭掐着脖子。议事规则41条，出席委员可对人数提疑问，人数不足不能表决。认为韩国瑜没清点就是黑箱，但在野党当然认为每个案子都喊清点，民进党摆明故意拖延。
而民进党对韩国瑜质疑，不止没清点，更直指韩国瑜不清楚内规，只能当蓝白傀儡。法案到底有没有讨论？白眼前只是前情提要太多篇，执政党似乎也忘了过去人数优势时，这种情况都怎么解决？韩国瑜还没有耐心呢，我觉得他已经非常有耐心了哦。可能这2年他有这个潜心修佛，我不知道，他非常有耐心，我必须这样讲哦。那你可以看到他刚刚讲了，他说台湾的民主有自我疗愈的效果，所以大家不用紧张。尽管外媒揭露我们台湾这个立法院的这个全5行的这一面，可是哦，像这些外宾呢，也都用同情跟眼神来关心我。不过哦，大家要对立法院有信心。昨天晚上韩国瑜在午夜12点之前吧，他宣布散会，这个散会，然后回到家里后，他说啊，我吃了一碗稀饭，这应该也是过了午夜哦，明天又是要努力工作的一天。他戴着帽子哦，看起来这个稀饭在这儿，然后夹了一块豆腐，有人说看起来很像老兵哦，老兵这个下班后吃了一碗粥。可是我们看到民进党的立法委员洪申翰就批评韩国瑜说啊，你举手表决不清点人数，这算什么民主？这算什么民主？包括吴思瑶也轰说国会改革法案呐，这个朝野大战呐是蓝白硬闯，这是黑箱法案。来请教这个乃金姐。我觉得，因为民进党呢，他在法案要去讨论跟表决的时候，他每一个都提出来，就是说什么散会动议啦，要清点人数了，这当然就使得这个条文没有办法进入实质的讨论嘛。我想这个就是民进党采取的策略，他要把这一次在立法院通过的这个国会改革法案呢，就是通通就是把它打成这个黑箱作业。我觉得这是一个很荒唐的哈，就是说民进党今天呢。在抗争这个国会的这些的改革的法案，完全违背民进党自己在野的时候提出来的这个国会改革的主张。这次的国会改革法案呢，它就是把立法院呢。就是把立法院失去的这个权利拿回来而已哈，就是说我们因为弄了一个5权宪法，所以应该属于立法院的，不管是调查权也好，或者是听证权也好呢，就到了这个监察院的这个手上去啊，使得这个立法院呢变成是一个没有牙齿的一个老虎。这样子的一个立法院呢，在民进党执政这8年期间的时候呢，民进党根本没有在理会这个立法院。那赖清德讲什么？少数服从多数，多数尊重这个少数哈。我们在过去这个8年，何曾看过这个执政的民进党对于这个立法院有一丝丝的尊重？完全没有哈。太多其实才真正是违宪的，不管是党产条例也好或转型正义很多的做法，还有很多你去设了什么转型正义委员会，它完全就是一个黑机关，那才真正的是一个违宪的一个怪兽，通通在立法院通通都过关啦。就民进党还好意思在这一次的这个国会改革法案里面呢，每一个都去喊说是违宪，真正违宪、违法、乱政、扩权的是过去的在立法院多数的这个民进党。现在这一次呢，国民党跟这个民众党联手，在立法院通过的国会改革的5个法案，只是把该属于立法院的权利拿回来而已，刚好而已。其实这个5个法案到现在是还没有完全通过了，还有40几个法案吧，我不知道30几条，还有40几条，对，40几个条文还没有。不过里面有很多是不予修订的，可以把它删掉，可以把它删掉。可是你要删掉，民进党就说他不要删掉。不会，这样子，好，那个是岂之于主席啦。好，观众朋友，我们先看看立法院到底在吵什么，或者是国会改革法案到底是在这个改什么好了哦。那在场的立法委员还有他们都是专家，他们都是这个非常资深的媒体人，所以他们都知道。可是很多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其实不知道啊所以我们看到陈志涵他是民众党的立院党团的主任他就讲了，他说从2012年开始，民进党其实他们推这个国会改革，跟我们现在推的东西并无二致啊。他说是一模模一样样的，几乎啦几乎是那包括当时有哪一些人提出相同的法案的改革或者理念呢？包括蔡英文包括林佳龙，包括李俊毅、柯建铭
过去曾经都有类似的主张，包括国会听证权，包括调查权哦，像是类似的这样子的一些权利哦，希望让国会更加健全。难道这些人都是中共同路人吗？而且我看国民党的版本跟林佳龙当时提出来的版本几乎是一样的，几乎完全一样。而且我们最近就剪了一个片子，就林佳龙讲的，我在质询你的时候，你如果是讲说谎，我们要法律来制定啊，不可以说谎，不可以藐视国会。林佳龙这样讲啊，然后有美女最近用什么律师工会来抨击这件事情，有美女就有提案呢，他自己就有提案呢，这里面藐视国会啦，或者调查权都有，还有个顾立雄，所以我们的案子啊，你会发现到蓝白这次的提案，几乎90%以上跟民进党过去的主张完全一样。不要忘了，我们这次刚通过的一国情报告，就总统来立法院做国情报告。这个柯建铭不知道几次开了记者会啊，马英九，你要这个即问即答，即问即答的跟亲民党一起合开记者会，那个录影带都可以调出来啊，你可以把资料看一看，完全是几乎完全一样，就大家都想说，大家的智慧差不多，我们把它拿来参考一下，然后重新改。还有这个这2天呢，就民进党有个立委，不要讲他的名字。他不断的说47条、48条不得了啊！你们调查权通过以后，每一个人都会调查你啊，查水表啊，在胡说八道。讲的是黄捷嘛？不是黄捷，不是黄捷，林俊宪。林俊宪。我要提一下，这是什么？这是说，比如说你高端的疫苗，当时政府官商勾结，怎么样图利高端的事情？这时候企业我们就这个法就可以调查，你要资料给我们，他不会无缘无故就跑去你家，跑去你的机构，不是这样子，是因为我们透过行政部门，例如说我们政策宣导，1年的预算，行政预算20亿，20亿就报给特定的媒体，媒体再转给网军，网军再来打我们，我们要查这个事情嘛，对不对？那这个东西就公开透明，而且这些话不要忘了，最早就是民进党的立委所提出来的。为什么他们提？你就说国会改革，为什么现在蓝白提？就是说违宪乱政是阿共的同路人。对，他说你们也是阿共同路人，就很离谱，说什么这样子一改之后，而且国会就香港化，莫名其妙。就是我们最后人大化。如果人大有这么多权力的话，大陆就明真的是说得好。我说，我们按照民进党的修正版本通过，民进党不同意，他表决啊，黑箱不同意啊，偷了我们的条文没有啦。刚刚宝哥那位说法，我把它调出来，就是很清楚嘛，就是在我们第8会期的时候，林佳龙嘛，倒是很多人在啊，许志杰也在啊，还有这个黄伟哲、陈亭妃、刘建国都在。而且今天很多民进党委员就告诉大家说，你看调查权，任何的个人，各位你说任何的个人，你根本随便，搞不好我看你不爽，你就要到我这边来，然后呢，我可以随便把你找来。林佳龙版本里面就除了法人，还有包括个人啊，一模一样的，好不好？所以说呢，林佳龙提出来的时候，里面认为是进步的大法，认为可以对于国会改革做出一个给立法委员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工具来调查一些的弊端。那为什么今天由国民党提出来，你就认为这是黑箱？就像刚刚说第22条、23条，我们就认为说，民进党的版本，我们本来认为说，如果说行政院长你对于这个所答复会完整的话，我们希望你在20天之内能够提出书面报告。但是呢，民进党说，我们觉得比较要更严苛，我们希望能够10天之内，你严苛拍拍手给你，我们就撤案。撤案之后呢，我们赞同你。22条、23条，我们认为我们赞同他了，就民进党就想说，你怎么可以偷我们的条文？那你就不用你们的条文，你就认为我们黑箱；用了你条文，你说我们偷了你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也不晓得他们到底目前哪里。我觉得其实最荒谬的地方就是昨天在很多的现场，还有人在讲我们要通过2兆的预算，这个花东的这个环湖还在讲啊，还在讲，还有人在提到这个地方，我就说啊，中央山脉没有要穿洞，你真的有看到2兆，那真是眼球破洞，好不好？这2天真的完全没有太多不是事实的话，完全不是事实，而且还有很多人，范云昨天还特别讲，你看土风舞的大妈这种东西，你如果对于他们的这个里面的协会里面有任何的问题，我可以把你叫到立法院，立法委员可以随时叫你
未来，立法院的权没有那么大，除了刚刚宝哥所提到的那一些状况之外呢，任何东西你要组织调查委员会，你要组成专案调查小组，你就要通过立法院里面，不管委员会或是大会里面，都要有1半以上的委员通过才可以。而且我们只是调查权，以后的罚锾，以后的所谓的包括牵涉到刑事的部分里面，还是由司法单位来处理。立法委员不看你短咖啦，好不好？也没有那么大的一个权利可以来做这样的事情啦。刚刚乃金说可以让立法委员可以装上好的牙齿，因为我们现在装的是一口烂牙，好不好？把它修复干净的时候，这才是一个可以好好来运作的。太多的谣言，而且我觉得民进党的很多的委员都具有法学的背景，他们都很清楚知道他们的前辈是怎么样来处理这些状况。为什么到了今天却把他讲的黑的说成白的？这是我匪夷所思的地方了。这2天有太多不是事实的话哦，在网络上面、在媒体上面流传。包括有人说你土风舞社大妈哦，有可能什么事情要被叫到立法院来。这个骂哦，来这个调查，还有什么你开个面店，小面店的老板都有可能被调查，这些都不是事实啊！观众朋友，我们凡是以美国马首是瞻，你看美国的国会有听证权，有调查权，你看到 TikTok。这个抖音的这个周受资不是被叫到国会来这个听证吗？一定是大的企业哦，像台积电这样子，我随便讲，我举例，大的企业跟我们国家相关的，譬如说你买这个疫苗高端，像这样子的事情才有可能会进到国会。进口鸡蛋超丝，不太可能。你什么开个面店，你土风舞社大妈就会被叫到国会来，像这样子。不是事实的话请大家不要再相信，也不要再传了。我们先进一下广告。